据大媒体报道，歌手卢广仲出道十年从没传过绯闻，圆眼镜、西瓜皮造型形象深入人心，近期主演戏剧《花甲男孩转大人》人气再飙升，不仅在剧中受欢迎，现实生活中也爆出了新恋情，女友是电子乐团女孩与机器人身材姣好的正妹主唱 Rain。 据媒体报道，读者爆料卢广仲与 Rain 热恋中，日前女方带着他一起捧场柯震东的酒吧开幕，让在场的人都很惊讶，因为花甲的高人气，一堆人抢着要合照。据在场人士透露，当天他们虽然和一群朋友聊天，但共同有人在聊天的过程中透露了二人正在交往的事情，这段恋情才进而曝光。而在最后，女方喝到有些微醺了，她还贴心地护送女友离开。事实上 Rain 是电子乐团女孩与机器人的主唱，所属团队曾入围第23届金曲最佳新人奖，不仅音乐才能优越，更是台大的高材生，2015年曾被网络票选为十大摇滚正妹，2011年被乡民认为力压当时的台大十三姬，从脸书专页上也能看见比基尼辣照，身材相当火辣性感。